欢迎这个位置刻。当蓬佩奥还有海莉没有加入川普团队的时候，台湾海文本来担心说，现在川普的这个反中立场是不是有改变？特别又看到了伊隆马斯克跟川普现在越走越近，台湾会不会被抛在外面？但现在这个担心可能会被暂缓下来。我们看。他现在任命了3个关键的人物，第一个，他的国务卿已确定由卢比欧担任；另外，众议员瓦尔兹将担任他的国家安全顾问，还有史蒂芬尼克担任他的驻联合国大使。这3个人都有一个非常关键，是他们对中是非常的强硬，特别是卢比欧，因为制裁中国，他还列到一个中国的制裁名单里面，所以现在中国我们看到川普现在反中的立场非常明确，特别是我们看到。华尔兹之前，他曾经投诉谈到说，现在川普的下一个任期只有3个重要人物。那3个重要人物呢？第一个，他要终结俄乌战争，终结中东战争；另外就是全力的来对付中共。好，我们今天请到了全民最大方首义的财经专家黄寿松，你好。大家好。好，这是美丽岛电子报总导吴子强。大家好。好，第3位是资深媒体人杨维珍。大家好。好，第4位是国立清华大学的助理教授何志勇。宝杰哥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第5位是资深媒体人吕一峰，大家好。好，第6位是资深媒体人王一德，大家好。我们看川普虽然还没有就任，可是他的路线现在已经越来越清楚了。而这个路线越来越清楚，就是原来作为他国家安全顾问的华尔兹曾经有投出，这个投出丢出了3个非常明显的方向。哪3个明显的方向？第一个，我要很快的终结俄乌战争跟中东战争；另外什么？我要对付中国，而且他把中国当成美国的最大威胁。对，没错。上目前为止来说，川普的人事出来之后，2个重要人士，第一个是国家安全顾问是由华尔兹来担任，第二个是什么？这个国务卿由卢比欧来担任。这2个人呢，宝姐，我看中国大陆看到的时候，习近平看到的时候，大概脸都绿了，都吓到了。为什么？因为这2个人呢，宝姐，他们2个不是抗中鹰派，他们2个是超级抗中鹰派，而且是对中国没有好脸色的。甚至卢比欧还被中国制裁了2次，所以你觉得他对中国会怎么样？他绝对是不会跟你客气的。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华尔兹，华尔兹呢，我先跟他讲背景，他是什么？军校毕业，打过战的，所以他是超级鹰派，因为他是军人出身嘛，所以没有问题。好，那他战略的目标是什么？因为他事实上跟川普谈过，川普为什么任命他担任国家安全顾问？是他说川普认为说他的想法跟我一致嘛，所以他的想法是什么？好，那我们来看，他之前有投书《经济学人》，你看这是《经济学人》的这个文章，然后这个华尔兹的这个状况，好，它里面讲到一个重点，你看它的标题是什么 ？China is the biggest winner from Biden's foreign policy， 也就是说呢，中国事实上是拜登政策上面最大的赢家，所以他就想你的政策根本是乱七八糟。那他们要怎么做呢？好，那他怎么做呢？他这里讲得非常清楚 ，The next president， 下一个总统呢 ，should act urgently， 就要快速的做什么 ？To bring the conflict in Ukraine and the Middle East to a swift conclusion。什么意思呢？就要赶快，他说要快速的把中东跟乌克兰的战事呢做一个了结，迅速 swift 就是快速的了结这样一个状况。好，那同时之间怎么样？要怎么 ？And finally focus the strategy attention， 就是说我们要把我们的战略目标放往什么地方呢？放往说 countering the greatest threat from the CCP， 就是中国共产党，就是把最大的目标放到最大的威胁，就是中国共产党。对，所以简单来说就是这样。我们要把快速的重启它。他讲这么白，对，中国共产党是美国的最大威胁。对，所以要尽快的从中东跟乌克兰脱身之后，然后要去对抗中共。所以他还特别讲 CCP， 他不是讲 China， 是 CCP。所以显见他对中国的想法真的这就是川普未来的最重要的这个想法。好，我们看今天对台湾来讲，我们比较熟悉的当然是卢比欧，对，因为卢比欧跟台湾的关系非常好，而且我们看到卢比欧已经是反中大交，对，没错。你刚才讲说他被中国制裁，是第一个是他先是被中国禁止，你不可以到中国访问，没错。第二个就是根本就对他禁止制裁，他还自嘲说哦，我知道，我得到这些讯息，我知道中国不喜欢我，他是一个知道中国不喜欢他的人。对。可是既然卢比欧之后，瓦尔兹以及史蒂芬尼克2个人都更反中，更不用讲瓦尔兹，他是绿扁帽出身的。对，好，我们现在讲一下他的未来的重要的外交人士，我们就刚才讲了，卢比欧，还有这个瓦尔兹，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史蒂芬尼克，他是这个美国驻联合国大使，而且他也是一个非常鹰派啊。他说什么？他曾经公开力挺武装台湾。
然后要推动武装台湾对，要推动封杀中国的企业的法案，然后他对中国大疆产品列入这个黑名单。所以你看他的过去对中国来说的话，他觉得他是劣迹斑斑啊，怎么处理中国好？另外一个华尔兹说什么？我们刚才不是讲吗？他除了是绿扁帽出身之外，他还写了投书，他还说什么？他之前在担任众议员的时候，认为中国因为应该为新冠疫情的起源有关，然后美国要背个2022的北京冬奥。好，那你看这样说，所以他们几个，宝杰大，他们几个都在中国里面就把你视为眼中钉嘛，特别是这个卢比欧，他假设未来担任国务卿的话，宝杰，对，他要怎么去中国访问啊？他被中国2次制裁，他怎么去？如果他真的没办法去中国访问的话，那恐怕是成为第一个没办法踏上中国领土的国务卿。而且你特别想到，卢比欧跟台湾的关系对是极为友善，是的不但是跟台湾的极为友善，而且他不断的强调，这3个人都强调一点。一定要大量的来武装台湾，对，没错。是你看，这是卢比欧2016年的时候，他跟这个我们蔡英文总统见面的这个状况。蔡英文总统到迈阿密的时候就见了这个卢比欧。好，那卢比欧，你说蔡英文去过境的时候，对，卢比欧还特别跑到迈阿密跟他见面。对，那你看卢比欧2019年的时候说什么？你看我强烈的重申我对于台湾作为独立民主国家，还有美国强大盟友的支持。所以呢，面对中国日益激进的行动还有言论，美国必须采取更多的措施来加强跟台北当局的关系。你看他讲那么明显，而且呢，我跟你讲，是让中国跳脚，有2个法案让中国真的完全无法接受。一个是什么？他在2016年、17年推出什么香港法案？香港法案是他领衔提出来的，卢比欧提出来的。香港法案就是他提出来的，所以他会很不爽，而且他还见了黄之锋，所以他中国人无法接受。第二件事是什么？他后来还推出了一个新疆人权法案，也是他搞的。所以呢，这2个他为什么会被美国制裁？就是因为这2个法案，中国制裁他2次，香港已经制裁1次，后来因为新疆我再制裁1次，这2个法案都让中国无法接受，而且都是他们在形成了之后法案之后，然后推出去国会，然后后来拜这个所谓川普签了，所以这2个法案是让中国真的到目前为止无法原谅卢比欧最重要的原因。因为我们知道中国这几年有2个痛脚，对，一个是香港，对，一个是新疆，对，他全部惹上了。对，所以你都知道他担任这个未来的国务卿之后，你觉得他对中国的态度会怎么样？他当然继续搞下去嘛，哈。所以我就说他这个鹰派是毫无质疑的，卢比欧是这样的一个人士。而且我们刚才讲到，华尔兹他因为他是军人出身，维吉尼亚军校出来的，曾经当过绿扁帽，他曾经讲过，他说现在所有的国安取向都要什么？以美国为优先。对，没错，实际上他是当过军人，宝杰大，他还有这个获得非常多勋章，他是史上第一个这个出身绿扁帽特种部队的美国的众议员。虽然这有实战经验，他打过阿富汗战争非常多的战争。好，那他讲什么？他曾经写过一本书《以美国为优先的美国国安取向》，他里面讲什么？他说必须要把军力 focus 在对中国进行嚇阻，包括政治、经济还有军事行动的这个实力。然后呢，他说呢，国际上让中国转型成为在全球上负责任的伙伴的努力，根本就是自我毁灭政策。所以也就是说，这根本不好啦！你这边要把它邀请变成是国际社会啊，没有用。他这个讲的不就是？所以中国绝对不可能变成一个负责任的伙伴。对，没错。你要让它变成负责任的伙伴，对，你就是一个自我毁灭。对，所以就说你现在我们对中国只能够跟他要嚇阻他，要提升我们的实力之后，然后嚇阻他，所以要对他施压。所以呢，他也讲什么？他包括讲说要武装台湾。他也讲了这样哦，他说要改善这个附近的台湾的这个包括国防实力什么，所以他的主张是这样。那这也是可能是未来川普非常重要的这个政策主张。你觉得中国看到这些，他会怎么想？你这个摆明就是要跟我对抗嘛。所以他根本就把所有的共和党里面是最忠诚于川普、最强硬的这批人，对，全部都找到身边了。另外一个就是史蒂芬尼克，史蒂芬尼克的市长，他要担任这个联合国大使。简单来说，他曾经说过什么？他的立场，我跟他讲。实际上，卢比欧呢，在过去对乌克兰的立场是说，原本他是说要支持乌克兰，对，他现在也变成是说要赶快结束，所以他又未来了要 focus 啊，在中国，全部另外一个这个也是一样啊，他这个史蒂芬尼克他也是反对乌克兰的这一件事情，然后他是什么事情？我们之前不是有一件事，就是我们台湾的学生呢，到这个所谓哈佛大学里面来说话，不是被这个中国大陆的民众这个欺压我们的学生嘛？然后当时的哈佛的这个学生呢，不是还被迫道歉，然后哈佛的校长不是还这个算是站在大陆那一边。中国那边就没想到，你看
史蒂芬尼克就说：“你哈佛大学怎么可以这个样子？”叫他批评哈佛大学。专家市场你就知道，他们几个人都是对中国寸土不让、寸步不让的人。也就是中国驻美大使谢峰跑到哈佛大学去演讲，对，有一个台湾学生去抗议，对，抗议以后就被处分，对，他跳出来支持我们，支持他。所以你要知道，市场他们都是非常强硬的人士啊。所以我就讲，你看这几个人来说，构成了未来川普最重要的国际这个所谓外交还有军事的这个顾问的时候，你就知道说，中国绝对没有好日子过了。瑞达，我们外面人不熟悉，你说当看到卢比欧跟瓦尔兹，他们两个人都非常的心态。刚刚讲的是，当蔡英文总统2016年的时候去访问，他特别跑到迈阿密去跟这个蔡英文总统见面，而且他完全不掩饰的公开亮相、公开拍照。还有瓦尔兹来到台湾非常多次，你说这两个非常关键人物，而且他们两个人都可以掌握到军购，两个人可以掌握到军购，对未来，昨天还讲5000亿，那个到底有没有可能？你说这个未来的世界，没有人知道了。对，没错。宝杰，你知道吗？包括卢比欧，包括欧布莱恩，他们的几位，那么对台湾非常友善的这几位即将要入阁的这个相关的新阁员呐，我这几天呢跟一些我们政府的相关的一个单位的人那个私底下这样聊天呐，你知不知道在过去几年他们在聊天的时候，你知道他对我们的这些这个相关的包括立法委员跟这些政府官员他们讲什么？你知道吗？讲什么？你们过去为什么不开那些高科技的相关的武器清单呢？他们竟然直接这样讲，那我们的回答是不是我们开了以后你们都不卖吗？我告诉各位啦，30几年前台湾代训这个所谓的新加坡的星光部队嘛，我们台湾帮人家代训，结果没想到星光部队竟然来的坦克是世界最高科技的坦克，我们看了以后觉得目瞪口呆，为什么？我们在帮人家代训，结果没想到人家来的武器是最新的，武器比我们好，我们还在用越战时候的老旧的坦克嘛。这就是因为台湾有钱买不到。不过这个月底最快 M1A2T 地表最强坦克38辆不就来了吗？请问谁卖的？不是川普当时第一任总统说卖的嘛？对，108辆嘛。然后上个月底来到高雄左营的这个11套的这个海马斯火箭弹，不是来了吗？它比中共现在用的每一种火箭弹都来得更加的先进，300公里的射程，号称它的这个失误率呢不到10公尺。请问谁卖的？不就川普卖的吗？所以当时也没有人想到买得到啊。所以你没有想到买得到，那你为什么不趁这个机会？既然川普，我跟你讲，我喜欢真小人，我讨厌伪君子啦。什么意思呢？真小人就直接跟你讲说，我要跟你收保护费啊。好啊，没关系啊，你要跟我收保护费，我就直接在明年川普当选总统就任了以后，清单直接开出来，各位。我昨天在节目中讲过了，台湾最迫切需要的是什么？马上把提康特罗加的这个相关的第一代神盾舰，开它5艘8艘就开出来嘛？为什么？因为很简单，现在最先进的这个伯克级的这个100艘的这个神盾舰不可能卖给你，但问题是提康特罗加已经是第一代的神盾舰，只是我们台湾现在连第一代已经30几年神盾都没有嘛。那已经封存了18艘了，上个月底还在这个等于说夏威夷封存了1艘嘛。那现在你要我交保护费，我们就给你买已经封存的这个神盾舰，合情合理吧？除此之外呢，事实上包括 E2D， 那么为什么这一次我告诉各位，我们开出来的这些武器跟各以前都不一样？以前是想开出来，人家也不会卖，所以干脆不要开。你不是，你怎么知道为什么？因为欧布莱恩也好，包括卢比欧也好。包括这个等于说那瓦尔世界也好，他们的思维跟想法跟过去不一样，所以只要你敢开 E2D， 我这么说 E2D 非常重要。过去我们也想买过，拜登政府把我们否决掉。我们现在的 E2K 升级版，对不对？对付不了中共最先进的逆中战机啦。歼20逆中战机号称是台海杀手，为什么？说我们的陆基的这个雷达弄不到 E2D， 你只要4、5架就好了，配上66架的 F-16V， 对不对？我告诉你。歼20、歼35都抓得到。现在最新的珠海航空展的这个歼35A， 这个我不知道，但是只要是歼20跟歼35都抓得到，我怕你的逆中这个战机干嘛呢？我怕什么呢？所以呢，事实上包括这些东西，我已经讲了好多次了。我们的智慧型水雷嘛，因为你要发展不对称的战争嘛，我告诉你，老共敢登陆，我们直接发射50枚、60枚智慧型水雷在海峡中线。就躺在台湾海峡的海底等你嘛，我讲坦白的嘛，等你嘛。那所以事实上你要我们交保费 ，OK 的 ，OK 的。F-35B
我昨天瑞的节目讲说，包括蔡英文政府2017年开口60架，对不对？对不卖嘛，后来折半30架，还是不卖。现在为什么你不开口试试看呢？因为你不开口，永远没有机会。你一开口，台湾需要的不是 F-35A， 也不是 F-35C， 是 F-35B。垂直起降，它号称垂直起降，但它需要100多公尺，不到200公尺的跑道。它需要100-200公尺的话，我告诉各位，就算老共把我们所有的飞机场全炸了，台湾请问有什么东西叫高速公路？高速公路随时就可以起降的嘛，很简单嘛。过去你买不到，不代表现在不会卖，而且刚好这些人，不管是欧布莱恩，不管是这个卢比欧，不管是瓦尔兹，都对我们台湾那么的友善。他们在跟我们的官员啊，跟立法委员私底下聊天都说，你们为什么不买一些高科技的武器？既然你这样说，现在你当了阁员，我们就正式把我们的武器清单夯不啷当全部开出来。我跟你讲。连在野党都不敢挡，为什么？因为这是国家的战力，是保卫中华民国的最佳武器，在野党也不敢挡这个国防预算了。好，吴董，我刚才讲，美国这里写了一篇，刚才讲的邓玉文写了一个，现在川普已经是2.0了。川普2.0看起来他跟第一任不一样，是他的权力基础更强了，因为他是普选赢这个选举人票也赢，甚至参众两院都是都是共和党的，他已经今非昔比。这个今非昔比的川普，现在用的，不管你的国务卿，不管你的国家安全顾问，都是对中的鹰派。这个川普2.0很明显的是一个抗中对付中国非常强大的一个巨兽，现在会变成习近平最可怕的噩梦吗？川普的用人啊，现在只有2个标准啊，第一个就是对他个人忠诚，第二个就是他对他的理念 mega， 就是这个让美国再次伟大这个运动的这个赞成，两个主要的条件。那这2天呢，今天他公布了，就是这2天透过媒体的不同的媒体公布的3个可怕的人士。可怕的人士，用可怕来形容。我来稍微说明一下，他第一个呢，先讲这个，你看这个联合国大使史蒂芬尼克是什么背景的你先不要管他。他到联合国去干什么？你知道吗？干嘛？他认为联合国是一个全世界最大的反犹太组织。他认为巴勒斯坦难民营的工程处完全在支援哈马斯。他去干什么？你知道吗？他去砍断美国去支援联合国的经费。干这个事情觉得上黑脸，因为美国是联合国最大的赞助国。对。他把这个钱拿来重新检讨，但是你在跟我搞，你在跟我反犹大本营是联合国干的，所以他有特殊任务，因为他是一个绝对的川普跟犹太的支持者，就是这个联合国大使史蒂芬尼克，而且他的有名大家都知道，他干掉了2个，干掉了宾州大学的校长，干掉了哈佛大学的校长，他本身是哈佛毕业的，我跟你讲，这个家凶悍的不得了。然后第2个人呢是什么呢？这个瓦尔兹更厉害。瓦尔兹这个国家安全顾问他不需要经过国会同意权，所以他1月份就上班了。然后他的背景大家知道嘛，军人出身嘛，对不对？然后他当了3届的 Congressman， 然后他更凶悍，他支持川普干什么？你知道吗？要用美国的天然气跟石油当做武器，干什么？降价，主动降价。把你俄罗斯的经济给你搞垮，再把石油一降价，俄罗斯就挂了嘛。所以他搞超限战争，什么都可以拿来当武器的。他好像什么都干，他要先干这个事情。然后他的北约跟你讲很简单，那本来你就该出钱啊。对，你现在不出钱，你什么时候出钱啊？就直接跟北约呛虾，这种货色根本就是公开的干的。那这当然符合前面的要件。那 Rubio 这个我们就不用谈了还有更多的资讯。那他很有意思在哪里呢？他这个瓦尔兹的这个消息来源是从这个华尔街日报报的。那 Rubio 呢是New York Times， 纽约时报。那这个史蒂芬尼克是纽约邮报，他各放一个报纸。他们是新闻操作，对，这个利益均沾了，你知道吧？但是你看这3个背景，就知道他多凶悍。然后你再看这个呢，这个边境撒谎这个更可怕。怎么样？他上一次的时候呢，就在美国参议院，他通过他类似的职务的时候，参议院给他否决掉，不给他过。这一次他现在不用，所以他到白宫去当做副幕僚长，对，就不用经过同意权。那他更厉害。他以前他是公务员出身，就专门干这个事情的人。
他曾经有接受媒体的采访，他跟媒体讲得很清楚。他讲什么？他第一个，他算过，他统计过，他一个要驱逐一个人，一个这个非法移民出去的话，要8万美金的成本。那川普总共呢放下豪语啊，要驱逐多少人出去，你知道吗？要1100万人出去。换言之讲，要花8800亿美金啊，那不可能的事情啊！大家不是，他更厉害。他说我要先从中国的年轻的跑线的这些人先驱除。你连封锁边境，你要把人给赶走，第一个目标也是中国。第一个是中国的年轻的男生，他这些人到底要干嘛？他这些人要来打仗的，要来在我们颠覆美国，要造反的。对，先把这些人先赶出去再讲。他有目标的，他有方法的，而且大规模的干，你知道吧？所以你就知道这个整个他的每一个人的，我刚刚讲的忠诚跟 mega。好，我们再谈昨天那个很有意思的庞佩奥跟海利这两个家伙，我们昨天谈了一半嘛，我就觉得到底出什么事情？今天媒体有人开始公布出来了，因为庞佩奥跟海利的。他的最大的金主是柯氏兄弟。柯氏兄弟，那柯氏兄弟在这一次的初选，共和党初选支持谁？你知道吗？支持海利。那支持海利花了8000万美金支持海利，然后支持海利，海利快退选了，对不对？你知道吗？他另外要花了1000万美金呢，跟川普捣蛋，去反腐选，花了1000万美金，然后他花了900万美金呢，去。跟这个拜登捣蛋，对，也就是说，他去扯这个川普后腿花的钱，比去干这个拜登花的钱还要多。那你说这种货色，那川普要怎么办？当然干掉啊！当然干掉啊！那这两咖都是柯氏基金会支持的咖嘛，所以你外面报道再怎么都没有用。所以他不是砍蓬佩奥，不是砍海利。他是砍柯氏基金会，对，砍柯氏兄弟的。柯氏兄弟从头到尾跟他捣蛋，你干川普的钱比干拜登钱花的还要更多，你这个不是你这个什么居心啊，对不对？所以完全不符合他的第一个原则，而且还更离谱的，你知道吗？川普的 mega 那个让美国再次伟大里面，在美国的华盛顿地区，它有一个很特殊任务，就是要吸干华盛顿沼泽，对不对？对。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说，他要对这个建制派哈。就是所谓的深层政府的 deep state 要予以打击嘛，主要目标是这个目标。对，因为内政，川普在整个美国得票率最低的就是华盛顿特区，他在华盛顿特区得票大概不到10%。他就是说我一定要把这个 deep state 跟着华盛顿沼泽吸干嘛。对，那你知道吗？在华盛顿沼泽跟 deep state 里面的最大利益者的这些元老派的共和党的大佬是谁吗？谁？就柯氏兄弟。所以柯氏兄弟在利益上面不能够接受川普，所以他宁愿花钱去把川普干掉。对，大选时候花钱干他，知道吗？所以说这个是答案就出来了嘛。对，所以我们不要谈什么蓬佩奥跟台湾多好啦，说海利多坏，那都不是重点。对，是他后面这个老板跟川普利益冲突，不共戴天之仇，所以川普一定要把这个整个建制派干光光。对，所以他这一次的另外一个政治目标就是要把共和党的元老派全部一扫而空，把元老院给关掉，全部给你干光光。所以他后面的人绝对跟共和党的这些大佬们一点关系都没有。对，所以他后面人士会陆续的推出。所以我刚刚用一个负面的蓬佩奥跟这海利，跟正面的这个卢比奥这3个人的人士来看的话，而且你讲到一个分明，你讲到一个重点。以前不管是共和党或者是民主党的建制派，跟中国都有利益关系，因为在全球化的过程里面，大家都雨露均沾，都是利益共享。就我刚才讲到，你今天不管是卢比欧，你不管是华尔兹，他们很清楚哦，他们没有什么中国利益，而且他们跟中国是一刀两断的。如果是这样的人，他们对不起中国，根本就不会打假球了。中国现在有一些中国专家在分析，川普有可能的动作是什么？不是在说要用60%的惩罚性关税，对，不是，是取消最惠国待遇。而且人民日报今天写的，对，外交部的发言人谈这个事情呢，因为这两个差别在哪里？差别在哪里？取消最惠国待遇以后，它的惩罚性关税没有上限，大概300%也可以，200、100都可以，但60%还是因为你是 WTO 会员国。还有这个困难在里面，所以他有可能最狠的招，就从取消最惠国待遇开始，先给你干。
所以他一招一招全部要全部出来，包括你看看就讲的他的国家安全顾问对付俄罗斯的方法，第一天就告诉你，不是跟你用战争，用经济把你国家拖垮。那中国当然要拖垮它，因为中国是必然它主要的这一次的战斗目标，而这个目标里面，他把中国定位成什么名词还没有出来，但是我们记不记得民主党过去是用什么名称？是用叫做什么？就是战略竞争者关系，对，叫做 competitor。哎，我跟你是竞争关系，我跟你保证，川普新出来的名词绝对不是这个玩意，一定是倾向于是敌我关系。对，华尔兹就讲了，你是美国的最大威胁。对，最大威胁那就是敌我关系嘛。所以这是他，所以川普最后会有一个新的定位。对，但是我跟你保证，不是民主党这个定位，是一个非常新颖的一个敌我关系的出现。就这里特别提醒我们讲说，华尔兹在投书给这个经济学人的时候，他特别强调，现在美国有3个重要人物，现在看起来跟川普的立场非常的一致，结束俄乌战争，结束中东战争，还有他特别强调，他说我要干嘛？全力来面对最大的威胁就是来自中国共产党，等于说他不是讲说我要对付中国，我要对付的是谁？我要对付的是中国共产党。我觉得这让人家想到以前这个汉贼不两立的冷战时期哦。那这时候华尔兹上来之后，他有那么大的这个压力哈，我觉得是川普给他的哦，所以他必须投书表态。他们不是临时找来的人啦，你去看过去几次这个造势场合，这些人都出现过。哦，像卢比欧2016年跟川普竞争过党内的这个选举，但是没有赢嘛。2020年他就已经帮川普在竞选了，所以包含这些人其实都已经在默默帮助川普。尤其像这个卢比欧啊，我们讲说他这是要武装台湾了，他不只是武装台湾，他武装美国人了。过去他其实在美国有很大的争议，就是说他是佛罗里达出生的，其实很有意思。华尔兹也是佛罗里达出生的，这些人其实都佛罗里达，这次川普的竞选总部就在佛罗里达，他度假别墅也在佛罗里达，所以佛罗里达在这2次选举中不再是摇摆州了。对，刚才讲到，现在这个我们刚刚谈到4个现在的那个人员，现在有一个我们刚刚比较霍曼刚刚讲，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政策，因为川普现在就2大政策，一个是我封闭边境。第一个就是我对付中国，而这个封闭边境竟然也跟中国有关系。没错，这个霍曼来说啊，他事实上是一个非常鹰派，而且他真的非常强硬哦。他之前曾经说过什么？他说呢，我并不在意这个别人怎么看我，特别是那些左派人士，这个 especially on the left， 就是左派人士，我的差别啊。也就是说，他会强力的执行这个只要川普交代他的任务，他就绝对会做。那然后他事实上之前就在做这个所谓这个边境管制这个部分，那他曾经被誉为他被称为家庭分离。什么叫家庭分离？也就是说，因为你必须要把这个小孩子跟这个父母亲非法移民把它拆开嘛，拆开，所以他就必须要这样子。也就是我的爸爸妈妈是非法移民，对，我没有美国这个公民资格，是。可是我在美国生小孩啊，对，我在美国生小孩，那小孩是美国人啊，对。那如果小孩没有要跟爸妈走，对，就小孩留在美国，对，爸妈离开，就把它拆开。所以为什么人家说他是家庭分离之父？那事实上他真的把它拆开了。我觉得他真的把它拆，因为他是很强硬哦。他事实上，如果对他有兴趣，你可以看到他今年在这个所谓保守会议的时候，他有讲话。他就说他一直很赞美这个川普，他在那个演讲场有说什么啊？川普是有史以来这个最好边境做的最好的。他说过去川普上任之后，他把这个边境的这个所谓偷渡人士减少了85%。他说他是做的最好，然后他把拜登批评了一顿，也就是说他其实是相当赞成这个川普的这个做法。然后他还说什么？这个他建议中120天的来阻止所谓非法移民的入境，但是他说呢，川普对于非法移民的容忍度是0，所以呢，他要90天之内就要封锁相关的这个边际，所以就说他其实上台之后要在90天之内就要封闭这个相关的这个边境的这个状况了。120天还太多了，对，120天太多，所以那他是非常强硬的这个状况，所以呢，而且呢，他其实讲的非常多，他就说他再度上台之后，一定可以快速的执行相关的这个任务，而且包括说墙要再重新再盖了，然后这个建立更强大的这个驱逐移民的这个部队，他都要把它建立好。那同时他讲了这么多，他还讲到什么？他就特别点名了中国。他说中国常常有很多那种所谓他说了是在那种中国解放军那种可以当兵的那个年纪，为什么要来美国呢？他认为说他们有可能会有做一些所谓相关的动作，他真的怀疑他们，对，所以他也要驱逐他们。所以事实上他的这个对于移民，特别中国移民，他的态度是相当强硬哦。那你看，因为川普准备这样做，那他这个霍曼上来之后，边境撒谎嘛，这样做之后，那现在民主党也开始出现不一样的声音哦。
这是纽约市的市长亚当斯说什么呢？因为其实拜登有一个政策，就是说，你非法移民进来之后，我们可以给他领食物券啊，补贴他们这样一个状况，人道关系，对他们所说的人道关系，就他马上就说啊，我们不行了，这个我们现在未来可能要停止提供给这些人的食物券。所以为什么？因为他知道川普要准备要大举的驱逐这个，他的政策跟你不一样啊。尤其是这一次他的移民政策，你看在2个摇摆州，在这个所谓内华达州，或者说在这个所谓的亚利桑那州都赢了嘛。所以可见他的移民政策或许大家喜欢。现在民主党已经有人开始赞同川普的这个移民政策，所以呢，事实上这个美国接下来驱逐移民的这个事情，恐怕会变成是一个大规模的这个行动。